我们回去要买麦当劳，要去对象哎、欸。那就去对象了。嗯，好啊。对象的女孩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不要被我的鸡鸡吓坏。好舒服。有人在玩毛呢。会爆掉吗？你感觉会耶。会被你屁股挤爆。我不动啊，你不动，不动都会爆。应该稳的吧？稳爆啊！你自己抱着，自己找地方抱着。谢谢。翅膀。天气好好哦。有点后悔过来这边了，太快了吧！你们家是道路修缮，而且他十号开始修缮，对啊，就是今天，就是知道我要露营，原来是我们的关系。他跟我同一天露营的人被带赛了，嗯啊、我本来好好的，哎，这里海景真好，我都要哭了，好感人哦。你要直接拿钱走上去，还是你要跟我上车？那不然我走上去啊？对啊，当运动啊。你觉得帐篷我自己一个人搭得起来吗？你吗？嗯。哇，它这么小哎、欸。你也想太久了吧？为何？有点酸，坐一下。歪住嘞，那个啊，工具包啊，继续这样看下去，真的蛮漂亮的。对啊，好感人哦。啊住嘞，你不是大歪就好。你不是大歪就好。这个更好了，哥。还好他这个本来就有标配。那你带他来干嘛？我以为他就可以了。可以个屁也可以。还好我们还是有原厂的可以用。论原厂的重要性，我还是有原厂的可以用。忘记了，忘记就忘记了。你帮我看一下有没有平行，好不好？忘记了。嗯，他给我走了。哪里？我这就这边有没有平行？已经绷住了。哎，这根怎么？怎么特别歪？它是不是被喜来登摧残过那根？对啊。怎么了？断掉。太紧了。应该是哦。哎，这，对，我们拿地扣啊。对，我们拿地扣穿住。我刚刚只是敲它两下，没有敲到它，然后就它就崩掉，就弹回去了。我人生第一顶帐篷，哦，第一顶被我用坏的帐篷。对啊，竟然是这一顶。对啊，他最后买哎、欸，难怪帐篷会一直买，我没有理由了。就这样了。好，他居然死掉了，他跟着我的心一起死了。我觉得你刚好沮丧哦。对啊，我刚。它断掉的时候，我在这边蹲了两分钟，哎，我发现你都还没有来理我，我就叫你。你下去看有没有自重。这是有吗？哦，不看就不看了。想打，这里有点挤。你说你在这边有点挤吗？这里的空间有点挤。你说你在这边水空气有点挤吗？你到底怎么曲解的？好了，结束了吗？结束了。欢呼！我们现在已经差不多搭完了。嗯。
开始刷费时间了。其实还有东西还没有布置完了，麦当劳买上来已经冷掉了，就赶快先吃，等一下再继续布置我们灯光的部分。没错。跟我们的小朋友约会。嗯。萤火虫啊。哦。你不要看他，你不要看他其貌不扬，他开完灯在很黑的地方真的神漂亮哎。我们今天里面走一个阳春风格，简单暴力风格，就简单给你们看一下。那个不是什么格苏露营的那个铝箔垫，然后上面是我从家里带来的旧杯杯，帮我撸上去啊，撸上去，撸，走。腰身感觉已经定型了，怎么可能？你再努力一下，跟你的腰身一样。我要，不是头已经开弹了，过去，它被弹开了。哎、欸，坏了哎、欸！你啊，可以买新的了。什么东西哪里坏了？为什么动？就撑爆的、啊。哭啊！这里，我也觉得。你好重啊！妈的，要把鸡鸡本本。什么鸡？你是不是大鸡？什么鸡？大鸡？过来！回避点慢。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是山水的制冰机，炎热夏天快到了，我特地带上来先体验一下，我们五月团队的时候再带去给大家一起秀一下，夏天的夏。制冰机你到时候就可以在现场摇饮料，每个人来现场可以多领一杯 shot 自带杯子，先这样。好像是没有到大吧。我就跟你说，它大概是这个箱子的三分之一大小，功能就很简易。这边可以调整大小冰块，它有大的子弹冰块跟小的子弹冰块，然后会有满冰跟加水的状态。加水就是提醒你它会一直持续制冰嘛，制一制之后，如果水已经低于它的最低的水线的时候，它就会提醒你要记得补水，它才继续做，不然会罢工。这台机器有它的一键清洁功能。通常第一次使用的话，让它自己先自动清洗一遍，然后清洗完之后，我们再加入使用水进去做冰。那我们等一下就要先把一般的生水把它倒到这边，让它自己里面嘎。好，把这个冰勺先拿起来。这边倒完生水之后，我们就久按清洁键五秒钟，四、三、二、幺。动，哦哟，哎 B 呢？它会清洁里面的冰槽。哦。哟。有点可爱，像铲子一样。它有说这样会洗多久吗？有说。有说。说一次洗。有说，但我没记。五次循环，这第几次了？你说底下有排水孔哦？对啊。哦有哎。那就开始漏。你看这边有九个孔，就是等一下会做出九颗子弹一波。哦。现在就是喝水，喝水，300cc， 喝水。好，喝。你是不是要跑一趟？别吧。你自己在最下面。你看。我这一罐。再带小瓶吧。我们如果买大瓶，你就不用跑了。我这一罐。你看看你，走开！设定好你要的冰块大小，我们刚刚说要大冰吗？嗯，乱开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咯咯咯咯，第一波冰块做好了吗？好可爱哦！舒服。洋葱会不会太多？不会吧。不会。好香哦。嗯，好香哦。
还来关心你有没有看萤火虫，不看不行。我觉得蛮好吃的，真的假的？我的汤匙，干嘛？我冲进去了，好痒！是刚刚什么？不知道，就一只虫飞到我的帽子，然后就直接往下走。昨天晚上的冰块，放整晚还有这么大颗哦。嗯。刚以为我们终于发现了这块布的正确使用方式，有魔鬼粘，结果它竟然堵不起来，超莫名其妙的。没有人可以阻止我这样。有吗？这样子。对，好多。他为什么要把这个闪动的闪拔掉？是被吹断的吗？这个闪动的闪了。它应该本来有闪的。这个营区的缺点就是洗碗要晒太阳，洗手台要晒太阳，然后没有灯，你要自己加灯。整面修了那么多柠檬，你不是还要调饮料吗？对啊。我们就把这个汁先榨起来，再不用要个柠檬一直洗东西，多疲劳。它冰块现在大概剩一半啊，可是它的水剩下快要到最低水线。那因为我们等一下要制作的是冷面，会用到大量的冰块，所以我们就先把水把它补到最大水位，因为等一下这些冰块都会瞬间不见。你的小番茄，小番茄，小番茄，你的小番茄怎么那么橘？你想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熟了？不是，我家自己种的。好了。我们今天要做的是，它叫什么？虾和面。以下是今天的配料，有虾子跟鱿鱼。鱿鱼不小心买到熟的，我们就晚一点再下。洋葱一盒。第二个是洋葱，洋葱是切丝的。第三个，切碎的小番茄，自家种的。这个，这是刚挤好的柠檬汁，总共有六颗。上次我煮是用意大利面煮，这次我想要用这种拉面的面条去煮 QQ 的拉面。下面给你吃哦，小陈，这样，我肚子饿了，你可以不要哭呀，因为虾是生的，鲜虾虾，鱿鱼，哦，满满一池哎。嗯，我先吃。这个时候就要出来了，出来了。我们在调的是冷面的酱汁吗？对啊。然后这是酪梨跟甘酪。这是要拌到化开吗？对。我觉得可以。忘记加什么？难怪我就忘了加什么，我的洋葱。煮东西都会忘记加一些，你不觉得那个东西感觉在吃到爽口的洋葱就完美了吗？很好吃哎，但好酸好辣哦。赞吧。可怜的鱿鱼，妈妈死不瞑目。靠！那你不是要亲？不是，我人在你旁边，丢我嘴里就好。你就把丢下去，让我捡。这个是桃水。嗯，好深啊，它越来越浑浊。刚刚一个桃香。预先挤好的柠檬汁。盖。这么多。他没上哎，怎么可能？失败啦！我跟你讲，是他这个蜂蜜有问题。有甜吗？
你这你喝一口快点。这什么东西？不是，它这蜂蜜真的有问题。自己看，没有的蜂蜜长这样子的啊。我现在在追剧，追剧就要有饼干，要有饼干，要有饼干，大号的。餐具啊、锅子等等全部都收了，今天晚餐就是两碗泡面。你就剩下一些简单的桌子、椅子、小东西，我们都全部收完了。明天因为中午过后的降雨率有50-60%，所以我们就是赶快明天撤帐帐篷撤一次，我们就可以赶快走了。希望可以低下我们最早撤收的记录。那我们就先吃宵夜喽。好，拜拜。什么太阳？好热哦！就算你坚信，还是要把电扇留下来。好热啊！废话，还窗外跟烤箱一样。完了，现在10:40，我们收帐篷大概要半小时，我以为11点就可以下山。他说下帐是尽量11点前。但上山一定要12点后，怕你会车会到崩溃，会到心态炸裂。主要是因为他们这边营区现在在修路，他10号开始修路，改变的那个道路变得很小条，会车原则上是整段都会有困难，很少有会车点。要出营的，要出营的尽量11点前下山。啊，要露营的一定要12点以后，所以我们要赶快下去了。拜拜。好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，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下喜欢跟订阅，还可以加我们的粉丝团、IG 跟赖社群。那就这样咯，拜拜，拜拜。